我停在校门口新修的那条便利店街道上，人来人往，和我童年看到的都不一样。门卫叔叔不笑了，他说他可能老了。路上遇到我的班主任，他说我长大了。那时翻开数学作业本做了10道题，加减乘除看错，妈妈气得这断了笔。回到班级，老师安慰说好了没关系，又是那句你没用功，其实你很聪明。背上了书包，回到了充满吵闹的家，我哭着说爸爸妈妈你们不要走啊，我会努力学习，然后挣钱养家，换来一句大人的事小孩子别管啦。我回到卧室，打开书包，拿出断掉的铅笔，还有考得不好的试卷，但是进步了1名，取下显影红领巾，还有彩色橡皮筋，在墙上画下我爸爸妈妈还有一颗大爱心。天空是蔚蓝色，窗外有千纸鹤，陪我弹琴写歌，每一分每一刻，写下了一首歌，是送给妈妈的。那年的海风吹着沙滩上的你我，我说童年的故事是我唱给你的。记得小时候看过的好多 VCD， 刚打开红毛蓝图，听到钥匙开门变成历险记，跑回房间打开卡壳的复读机，我不想听朗读 ABCD， 慢慢不舍是就母亲一人扛起我们的家。那年生日我用零花钱送了她第一束玫瑰花，拿出期末第一试卷，双手自豪地交给她。当她低头，我看到了那一丝白发。妈妈说把我背，我没给你个完美的家。我告诉她有你在我就是最幸福的啊。18岁生日你送给我第一把吉他，学会的第一首歌我弹你唱滴答滴答。不知道我还能陪你多久，直到我生命的最后一刻。如果时光倒流回那1分钟，落地的瞬间我哭了你笑了。牙牙学语的时候我俩不一回头，蹒跚学步拉住你的手，紧跟其后。Dear fairy I love you, Dear beauty I love you, Dear honey I love you